金牌保险四家。那今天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呢，是国泰人寿的专招长虹通讯处的许月霞许经理跟他的团队。许月霞经理，大家好。嗯，好，大女儿许彩瑜小姐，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彩瑜。大女婿张其仁张处经理，大家好，我是其仁。嗯，好，后面呢是二女儿荣云，观众朋友大家好。啊，前面呢是儿子义伟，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义伟。那旁边一位呢是三女儿可若，大家好，我是可若。月霞经理现在有多少人？你带多少人？目前如果正规已经超73位，加上我的业代有140几人。那许经理对你自己的小孩，跟对其他同仁的态度一样不一样？要求一样？要求会有一点不一样。我的小孩子他们很清楚，因为我带领长虹这个大家庭是从幼儿园这样子，也是国泰目前在推广的多元式的家族的一个经理人，我比较特别。那这个单位都是我创办的，那我只觉得说我把单位整个架构的团队，我们用一个非常有文化的一个我们的单位，大家很团结，然后呢大家在这个职场我制造给他们的氛围就是很快乐，很团结，然后很健康。那小孩子进来之前他不用讲，他一定是比别人更怎么样，更定位，因为公司有一个很完整的制度在让我们引导的所有的我们的外勤的同仁。那我的小孩子我一直觉得也蛮安慰，小孩子他的品格方面是让我最能够感受到一个身为妈妈最安慰的，他们在他们身上找不到娇气两个字，然后他们也很明白很清楚，从小就看我这样在工作上的一个投入，他们说一进单位其实他们比一般我们的同仁讲实在话还更定位。那这样进入我这个职场让我很好做事情，毕竟要管理这么多人，那如果以每件的事情来讲，我要求孩子的成分会比较严格。对待同仁我会用公司比较用标准的角度。那我觉得妈妈在这个领域影响我最大应该还是她的精神态度，因为有时候都觉得妈妈你不用休息了吧你不休息妈妈好像也不太敢休息对，就是部下要偷偷的去私底下规划，不太敢让她知道。对，因为我觉得她很弱势，就是保险生活化，然后生活保险化，他的客户也是一样，他的服务也是一样。我觉得他就是很自然而然把他融入，把工作融入家庭，融入他的生活。所以我觉得他的标杆一个非常好的标杆立在那里。我觉得对我们最大的影响就是我们自己的标准也会定得比较高，因为不敢很随意的松懈。你偶尔放假回来之后，就要马上心态要回味，然后开始努力客户的服务啊，管理的教育啊，各个的事业的拓展，你都要赶快再就定位起来。我就开着车载着岳母，那载着太太出门，想说啊，反正跟着他们去学习嘛，拜访客户啊。那如果没记错，那是在高峰会竞赛期间，跑一整天啊，跑一整天拜访了7、8个客户，到最后一访从客户家出门，已经几乎快到1点时间。老实讲，累爆了，非常的累。那一整天的拜访下来，我想说应该是有写一些新契约，有一些业绩嘛。问了一下，我发现居然是我岳母在帮他的业务同仁去拜访客户，因为这个业务同仁要拼公司的首席团。那我当下是真的吓一跳，我觉得怎么可能这么无私的付出，所有一切东西全归业务同仁，不分一分一毫。的确，我是觉得妈妈她在要求我们方面，她会真的很严格，像我们都有特休假，都不敢发。因为我们都是业务主管，然后对，然后比方说当我们一个人带着一个团队的时候，其实妈妈她根本就不放假，她用生命在做保险哦。然后她就会觉得如果我们请假的话我们的团队怎么办，她如果有新人来她不知道要做什么怎么办，她其实会希望我们跟她一样用生命做保险。所以我们都会偷偷的放假，睡晚一点点就是一种很奢侈的享受。那在国泰非常的成功嘛，那也导致我们在工作上面还是什么地方我们都不敢太过的做不好，因为我们只要做不好的话，其实就很多眼线看啊，你看这个谁谁谁的好，这样对对我们来讲说也是个不好的一件事，这样子。可若有没有压力？我觉得就是妈妈是经理，那我们做得好是应该的，对，但是我们要比平常更认真，因为大家会用很多的放大镜在检视我们，所以其实我们从小就很明白这一点。
从小就是他工作忙，所以我们就培养了独立的习惯。那进到职场之后才发现，哦，原来要学习的东西这么多，会比别人花更多时间在准备功课这件事情上。